气氛，大家的那个朝气都很十足啊！啊，今天呢，就是感谢咱的主意，还有我们现场的长官，还有我们的朋友，台中的朋友们，来一起跟我度过这个元宵节，感谢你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！希望大家每天都可以很快乐。 然后，因为现在在过年的期间，所以在这边呢，也要祝福大家羊年行大运啊，洋洋得意，好吗？好，接下来呢，因为今天是咱的，是吧？大理人话正。什么意思啊？什么意思啊？不是啊，我改个片名，用用美。我妹妹，我不听你讲话，我这边就是闽南。 要讲粤语哦，嘿，粤语是什么鬼？哦，你说越南的话是不是？我不会讲啊。你拢讲澳语啊？澳语什么意思？无啦，算了啦。哈，讲，你念一遍，念一遍，我这边，这边，你考我。第一，你家大理人话。
镇坤宫庆祝元宵。禅寂寂寂啦，不是禅啦啊！拍谁拍谁？我去我去啦！啊操嘛，麦根本那麦根也没有，以后啊，寂哦，寂寂镇捐镇，静哦，寂俊捐镇。哎，你读读什么册啊？麦根搞科学，哎，好难啊！欢迎的时候，祝大家就是新年快乐啦，元宵节快乐啊！阿你讲好，啊，讲起来就是咱台里金坤宫哈，金坤宫。啊，咱这是拜妈祖啦，啊，拜妈祖，所以妈祖爱甲大家保庇啦，对对对，所以你继续要唱这条歌叫做保庇啦，对对对对，来拍我保庇一下啦，谢谢谢谢，都讲好白好梦耶，好了，再次来欢迎张文琪的保庇。就串了不？还好呢，还好哦。啊，对，我是今日一点管串噶嘞。谁？谁？我看一点管跟假串啊嘞嘞哦。有吗？有，还好吧。喜不喜欢张文琪？谢谢谢谢。第一次来到这个地方。哎，算不出来是不是？哦，应该好几次了。我刚刚上来的时候就交代我说别问太多，因为文琪可能没有办法反应得过来，所以我还是很紧张。谁？真的好，你又再念一次，我觉得这还蛮有笑点的 啊这个买啦，当注意你家你拍谁啦，来文琪的这个地方呢，最主要是跟大家呢是说一声的这个元宵节快乐，是的是的，那元宵呢其实说实在是大家团聚在一起一个非常重要的日子，所以在此也借由这个机会跟所有朋友们呢算拜个晚年了啦，对对对对，台湾人哦够长国龙生恭喜过年啊，对对对对对，你是说我们晚一点跟人家拜年是不是？现在拜个晚年，好，今天要拜你跟这晚年哈，所以呢，我想说，行，所以我就想说，奇怪，我不是已经在跟人家拜年了吗？为什么还要跟别人拜晚年？所以我说是慎重的跟大家再拜一次晚年。哦，我要公开版的，你看听有啦。哦，在这边呢，要祝
祝福大家新的一年新希望，然后新年快乐，羊年行大运，洋洋得意发大财，谢谢。不简单，记得是熟的，不简单的。啊，没有啦，那个是因为常讲嘛，常讲自然而变成习惯。你有没有最难忘的元宵节？过这么多年元宵节，我想应该从你当歌手之后，每一年应该都很特别吧。元宵节哦，我觉得你知道元宵是什么吗？知道啊，吃什么？那个啊，看灯笼啊，猜灯谜啊。啊，吃什么？吃月饼。哈我没有，我不知道吃什么，要吃什么？你真的很有点呢，你。吃蚂蚱啦，是哦。拍谁拍谁？第二讲蚂蚱。吃什么？也可以讲蛙味啦。好吃没有吧？吃蚂蚱是。来，等一下，一二三，大声告诉他吃什么。我经纪人要躲起来了啦，你们不要再唱弄我。所以大家对我的交代是对的，你不能太用正常的常理来访问张文琪。我在这边慎重的跟大家对不起。感觉这里都是我的记者会。所以你刚刚说对了嘛，哈，元宵节要赏什么？要看什么？要赏灯啊，对不对？对，猜灯谜嘛，这个我知道。那你要不要出一个题目让大家猜一下？啊你看吧，我都说过了，为了为难他六哥的事情。元宵节哦。不是元宵，是元宵节没有错啊。对，那元宵节几月几号这样？好，来猜对的话送你一张海报，好不好？好，来我们林 S 导选一位哈。元宵节是几月几号？对，要问农历的哦。你选一位，来选一位。选一位哦。哎，好难，那怎么办？一二三好了。来，手放下来，选这边好了。一二三。哦，那个。好难，你选。好了，大家都很那是男生吗？哦，女生哦，不好意思，欸、你刚刚头发往后的时候，我没有看到你有长发啦。来，赶快告诉我们是几月几号？恭喜你答对啦！来，让你送好不好？恭喜你。好，接下来邀请我们的文琪来唱最后一首歌曲喽。最后一首歌曲，那我就唱个《请你借过》。哦，不，水喷喷呐。难怪我是水喷喷呐，你看过？没有，不是还有两首歌吗？我来了，今天跑到现在欢迎张文琪说安白是水喷喷，来水喷喷，来掌声。大家你都听过啊，对不对？水喷喷，那个现场的阿公阿嬷一定听过，还有阿姨叔叔、小朋友一定都听过了，对不对？有吧？有爱的人都跟我一起唱水喷喷嘛，好不好？来来，欢迎欢迎文琪。Yep.
谢谢温琪，谢谢温琪。